上已经快要被观众们封神，那绿茶般的套路一个接一个，很少有男人能招架得住。最有能力的是，哪怕在别人眼中是负心女的存在，桃夭依旧被家破人亡的世家子弟爱着。将台上的演戏运用到实践上，仿佛人家就是将人间当成戏场一样。他从来没有付出过真心，唯一的目的就是要赚钱。不少网友都说这位不是桃夭，应该是道行高深的桃夭，三世杰在他这里都是不够看的，勾引得相当轻松。桃夭洗脑功力也是很强，捉住一切能利用的来达到自己的目的，说人家穷才算计有钱人的，估计是没有深刻了解桃夭这小妖精。他在勾搭三世杰后，私底下频频展现自己的实力，能轻易挣出供别人生活一辈子的钱，又能在贩卖人口那里用高价赎回自己，就是因为盯上孙世杰这个金元宝。要是能掌握孙家的后宅，数以万计的财富不是手到擒来。相比于金钱来说，他更享受的是玩弄别人的乐趣，换一个人换一个身世，脚踩两只船是手到擒来。看着别人都被他戏耍，桃夭的心中更有成就感，享受操控别人命运的乐趣，顺利靠着肚子挺进孙家后宅，就想要成为这里的主宰。凭借着高超的演技，成功将月红从孙家挤走，他感觉自己已经离成功更近，可惜小门小户撑不起世家。月红走之后，孙世杰才发现大奶奶之前在的时候将大房管理得很好，还能讨得太太老爷的喜欢，不像他一样是死读书的料子，现在反而是为桃夭做牛做马。其实也就是发现有大奶奶坐镇的话，心里下也是放心，才会在外面胡来胡闹，再不承认也是仗着月红的爱恃宠生骄，可能这就是距离产生美。孙世杰看着忙于上位的桃夭，对他的关心是越来越少，很多时候还需要他来哄着捧着，话里话外都是用孩子来说事。孙世杰是没有脑子，可也是一个男人，要是细想桃夭离开挺久，孩子的真伪能骗人吗？算是终于看清楚绿茶的人品，像之前那样天天在一起反而厌倦，于是最后只追到吴家跪求原谅。可惜月红这次不想心软，他已经渐渐开始爱自己，不会再一味求着孙世杰的怜惜。夫君嘴里说着比翼双飞，后脚就带桃夭进门，月红的心早已遍体鳞伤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话点赞关注一条龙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